前首相夫人罗斯玛没有工作，为何银行里会有大笔存款？主控官在法庭上直言，这非常可疑。涉案金额超过700万令吉的罗斯玛洗钱逃税案，今天在吉隆坡高庭开审。主控官阿姆阿克兰在宣读开庭陈词时指出，罗斯玛没有工作，但银行里却存有大量资金，非常可疑。阿姆阿克兰表示，罗斯玛在法庭面控之前并未工作挣钱，所以没有任何独立的合法收入来源，但是他却将大笔资金存入他在艾芬银行的账户。对此，控方认为罗斯玛存入的金额与他的经济能力完全不相称，而且有证据显示这些资金可能来自非法活动。此外，陈审法官穆尼安迪较早前拒绝了控方要求展延审讯，以考虑罗斯玛第二次陈情。现年70岁的罗斯玛在这起案件中共面对12项洗钱罪名，以及5项没有向内陆税收局申报收入的罪名。